这个专家系统内部呢，他现在第一次投票是8-8。对啊，他为什么？他受制于北京公布的信息，他也受制于北京公布的信息。嗯嗯嗯。所以说，就在北京公布的有限信息的情况下，他们的投票是8-8，啊，那么没有形成一个决定。对。但是他们马上后悔了。对。对不对啊？他说这个决定应该是错的，北京的警告等级是太低了。太低了。对不对啊？不是一般的风险。是高风险啊，那么在这种压力之下，他们把这个总干事送到北京去了。对。他要去亲自了解情况，没想到一亲自去了解情况，给习近平给他见了一面，这位先生就啊、这个高度赞许，反正赞许是一贯的啊，然后甚至还说不要这个世界各国不要中国撤侨，撤侨，但这个事情现在有疑问，嗯嗯嗯，说我昨天看见就是说这个好像是自由亚洲吧，跟他们世卫组织联系，问怎么回事，嗯，然后他们说我们没有这么说过，嗯。好，这是有争议的，嗯啊，但是中国媒体报道的消息就是说，这个唐德赛呼吁不要从中国撤侨，对，对不对啊？那等于是，所以我昨天我表扬习近平见这个唐德赛取得了一次重大的外交成功，嗯，因为如果把中国宣布为这个卫生紧急状国际卫生紧急状态事件的话呢，嗯，那等于把中国整个一个当成一个疫区了。嗯，这是非常严重的非常严重的事情，对，一种宣告啊，对不对啊，嗯，所以说北京现在力做的就是要把这个事情给拿住，嗯啊，甚至于我不知道就是说北京在跟世卫组织啊私下里答应了什么东西，嗯，都不知道，嗯，他这个紧急封城跟世卫组织这个决策有没有关系啊，嗯，现在也是个谜团，没错，对不对啊，但是这个第一个阶段的妥协和内部的妥协，世卫组织内部的斗争到这个啊，这个武汉封城差不多一个阶段，嗯。嗯，如果这个时候呢，疫情得到了控制，对不对啊？嗯。那么世界卫生组织内部这场争论就结束了。嗯。问题是，就像中央政府、北京中央政府刚开始封杀这个疫情的消息一样，但人要跑到国外去啊。嗯。他没法封了，封不住，对不对啊？嗯。那么现在啊，北京中央政府警察的权力通天，盖医院的速度啊，嗯，啊，那个速度快得不得了。六天。美国人说你一个礼拜盖一个医院，我们一个礼拜一台电视机都没装好呢，对吧？但是北京再厉害，哎，你也不能够说你这个病毒你给我站住，这个疫情你给我站住，嗯嗯。那数字是天天在涨，啊，天天在涨，对对，对不对啊？而且涨得没边儿啊！嗯，而且告诉现在普遍认为2月4号是高峰，在这种情况之下，数字天天涨，嗯啊，你刚才已经说他的这个老纪也说他的这个统计的数字已经超过了这个眼前的差个 SARS，嗯，你说世界卫生组织那帮官老爷，嗯，能坐得住吗？嗯，这是第一，第二，原来就8-8的平局，嗯。那么现在的情况并不利于那一些不主张把北京列为世界疫区的这样一种观点，嗯，对不对啊？嗯，应该是那种啊主张把这个北京列为疫区的这种观点为主，应该占上风，对啊，占上风，对，所以说我认为这一次，嗯啊，北京这个疫区的这个名称啊很难逃过去，嗯，我真的觉得很难逃过去啊，这是这个啊，那么这也印证了我原来说上一次世界卫生组织那个决定是他。我觉得是他最愚蠢的决定啊，那么现在这是他是一个改变自己的这个错误的一个机会，嗯，那么现在这么多天的情况，加上一些组织一些国际机构不断的在发表啊这样一些信息，说啊那个情况越来越严重啊，几乎不可阻挡，嗯，但是我们这时候看到我们也要注意另外的声音，因为我们做新闻的嘛，嗯，我们不能说这个病情很严重然后我们就说一概说病情很严重，嗯，这时候又出来一个钟南山，嗯，对不对啊？嗯，他说这个7到10天，嗯，达了高峰之后呢，他就不会再涨了，嗯，就要下去。嗯，啊，这是这个钟南山的观点。嗯，那么我昨天我有一个朋友私下里跟我讨论，他说根据他对这个这个理解，他这个高峰啊，也就40天，40天以后要往下走。但是不管怎么样，他不是钟南山那么乐观。嗯，啊。所以说啊，实际上钟南山这个时候出来讲这个话呢，在某个意义上他也是专家，对，对不对啊？我们昨天讨论的问题啊，大陆卫生专家，嗯，对啊。所以说在专家里头啊，嗯，还有不同意见，对对。所以说这个
我不认为就是说专家委员会是被中国政府这个收买的，嗯啊，我不认为，因为专家委员会更多考虑的是专业，嗯，然后他们唯一受限是什么呢？他们受限于已有信息的掌握，嗯啊，如果你一些人不会进行模型分析的话，嗯，对不对啊？哈佛大学那个教授进行模型，那个博士进行模型分析，帝国大学的教授专家进行模型分析，嗯，那么有些专家不会进行模型分析，嗯，他说我们要依照中国政府，就像这个谭德赛说的，我们要。原来我们是依靠中国政府提供信息，将来我们决策也要依靠中国政府信息，嗯，如果你依靠中国政府信息的话，你就像有些人 GPS 把你带沟里去了，就是这情况，嗯，对不对，嗯，所以说专家决策也好，嗯，还是官僚决策层也好，他们都是过依赖中国政府的信息，那么你如果没有中国政府的信息，他们没法查。可是呢，你像这个美国纽约好像是长岛吧，嗯，有一个专家他就自费去了北京，那他是一个流行病专家，他说只要世界上发生流行病，嗯，他马上就去，嗯，他们领导给他批假，他自己掏钱，嗯，他就去，他这个人到这个中国跑了一趟，嗯，然后他说疫情很严重，比我们估计的要严重的多，嗯，他看了一下他知道严重的多，嗯，对不对啊，对，那么这个啊，美国之音对他的这个报道有报道他，大家就回头去看看他，嗯，就是你看这个谭德赛，我不知道这次去北京他除了见习近平他还干了什么，好像也这个见了卫生部了，那这全是在官场走啊，嗯，你见到习近平，习近平定了调，你见到卫生部，你还能听到第二个声音吗？他没去武汉了，他是不是应该去武汉一下？他敢去吗？问题在这吗？我世界卫生组织啊，这个非常高度政治化的一个组织，虽然它是一个联合国的附属一个机构，非常专业的，不过它已经高度政治化了。那我们也不晓得是不是日内瓦现在集会执委会是不是为这个头疼啊，到底怎么样来界定啊这次武汉的肺炎，这个明硕兄你可不可以看说明兄可不可以稍微提一下你的看法呢？我是觉得是这样啊，嗯，就是马上就是世界卫生组织要开那个专家会议了啊，对，那么这个结果应该几个小时以后我们应该可以看得到，嗯，那么这一次会议31号的会议和一个礼拜前23号的这个会议比较，中国会不会那么幸运，我就不知道。嗯，但是我相信，事件发展已经不是当初那么可以轻松对待了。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看一个数据啊，1月22号，他是23号开会的嘛？对。22号，那个中国国内是25个省市累计报告的。这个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确诊是571例，其中呢，重症是95例，死亡是17例，那么疑似的这个病例呢，这是300多例，那么今天为止呢，已经突破了7700宗，那就是当初的10几倍，对吧？当初十几倍，我记得那个香港的管轶教授，他去了。武汉好像是22号回来的，他就说那个他觉得触目惊心，他自己那个看了以后他觉得要比 SARS 那个时候严重10倍。那我记得20号这个钟南山见媒体的时候都说了，就是关键是一个礼拜以后27、28号会有一个那个大的一个爆发。那么从那个时候571例500多例到现在700多宗啊，7000多宗7900多，嗯，是不是就是一个大爆发，每天1-2000、嗯，对不对，按从那个时候到现在的比例就是一个大爆发。那么按照现在钟南山又说10天15天2个礼拜之间又会是一个大爆发，那么我就看到上一次说到现在的大爆发是10来倍，那我们说它新一个大爆发再10倍的吧，对吧？那就是7万，现在7000多，再10倍就是7万多，那这个数字是非常惊人的，对吧？那个按照这个逻辑，是不是这个逻辑我们不知道。那个我相信钟南山有他的这个医学的科学依据，那我们就根据他的科学依据，他的预言和现在的数据，我们做一个逻辑推理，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情况。那么按照这么一个情况来推理，我相信世界卫生组织那些专家也应该可以看到。为什么他们看不到，各个国家他们就自己可以看到了。所以针对这些情况，
世界上各个国家就自己采取措施。你像朝鲜、蒙古就关闭了与中国的这个边境往来，菲律宾、马来西亚就拒绝中国公民入境，美国、日本、韩国、印尼、加拿大等国都减少或者直接取消来往与中国的这个航班。台湾到明天，就今天31号要把中国所有的旅行者、旅行团全部赶出去。你 WHO 不发旅游警告，各个国家都才自行采取行动，那这就有损于 WHO 的那个声誉和权威。你在国际上，你以后还怎么立足嘛？对吧？没错，就是，所以显然 WHO 在帮中国的忙，但是却有损国际，有这样有损国际利益的这种嫌疑。我当然也希望这个 WHO 最好不要发这样的一个紧急事件的这个定性。那么这会对中国发展带来巨大的影响。同样，我身处在香港，我们都会遭受到非常大的影响。因为我记得2003年的3月27号那个时候，世界卫生组织是宣布和越南的河内、新加坡、加拿大多伦多，还有中国广东、北京、山西、香港、台湾沦为疫区。就是说这个宣布最后不仅仅是中国，你在海外如果说这个扩大的话，都会变成疫区。所以他如果不重视的话，那就是全世界会这个受罪。而且由于这个一宣布疫区的话，会影响中国的经济。我们虽然是很不愿意，但是我们觉得很遗憾的是 WHO 你必须以全球利益为依归，否则你的国际声誉会受损。这个说明兄啊讲的没有错，这个 WHO 啊，这个必须要对他的权威啊，被他自己的专业负责任啊，不能被高度的这个政治化。虽然他已经是一个政治化的组织啊，不过这个在 WHO 这个执委会今天集会的时候之前啊，这个亚洲股市也都因为农历年之后也陆续开盘了、啊，全部都是开市跌停啊，全球的股市也都震撼了。所以我想这也是为什么世界卫生组织非常头疼的地方、啊。但是在 SARS 之后，WHO 为了让全世界能够对很多部分地区的很多疫情能够有所关注呢，特别定这个有关于所谓的国际关注公共卫生紧急事件的一个标准。那目前为止，到目前为止，过去这十几年来有五次，包括伊波拉，包括 H1N1。但是所以说这一次如果大陆的武汉肺炎那按照目前的情形啊，这种等级跟扩散的程度跟速度都超过 SARS 啊，我是觉得 WHO 不宣布它是这个紧急事件、啊、可能说不过去、啊、是不是这样？他现在面临着这个专业性的压力，这是毫无疑问的，没错、对啊。但是这个我觉得他们现在这个官僚组织这边他有一定的影响，因为大家在那开会都要听这个谭德赛介绍情况嘛，对不对啊？现在因为已经冲击了股市、冲击了经济，这不用说、世界卫生组织以前在宣布这个的时候最大的concern就是说他不愿意去冲击这个贸易、冲击这个旅游、冲击这个观光、这个事实都摆在那儿。对对对，没错。我们会看见两个专家两种意见，钟南山是一种意见、对，但那么这个帝国大学是一种意见、对不对啊？对，帝国大学不断的做模型嘛，第一个模型毫无疑问这时候是很正确的、对不对啊？对，他们是很权威的。那么钟南山是前后两次是不一样的。那么1月20号的时候呢，他说的是这个事情怎么我们该做我们都做了，对，剩下就听天由命。他结果怎么样我们也不知道。他基本上是这个意思。但是过了大概七八天，他突然就那有点乐观了。他说7到10天，那真的，我昨天我就说我这应该这是这个事件爆发以来最好的消息，对不对啊？总是有个时间性。对啊，你真是这样的话。那是好消息嘛，对不对啊？对，那就这个中国这个1000如武汉有救了，中国有救了，世界有救了嘛？希望是这样，但是他们都是专家，我们只是从这个新闻评论的角度来看，就是他们为什么会同是专家，他会出现那么大的反差，对这个严重性判断那样的，所以说我想在世界卫生组织内部，也会有分歧的，对不对啊？而且他这个最终这个决定要听命于专家委员会的，那么我就说了嘛，专家委员会，他更多的是依赖中国政府给的信息，
他们除了这以外，他很难拿到很难拿到资讯，拿不到资讯，他们也不会去北京考察，对不对啊？嗯，然后他们如果勤快一点的话呢，那么你去做一些研究，你要不勤快的话，你去看案头的资料的话，那真的主要就是中国政府的资料，没错。所以说啊，我不认为专家委员会是被政治操控，被中国政府操控的，他手也不会印那么长，他能影响一些人，但影响不了那么多，对不对啊？嗯，硕明好像有看法，哎，对对对，我是讲就是。小兵讲那个钟南山的这个讲话，就是让大家看到一点希望。但这个希望，我是觉得这个当中还有很多隐情啊。为什么说？就是钟南山，就是电视给他一个镜头，他是含着眼泪在讲这一番话，对吧？为什么是含着眼泪在讲这一番话？就他说，就是10天、14天以后会到一个高潮，那个高峰期。这高峰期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高峰期，会死多少人，会波及多少人，他都没办法顾忌。我估计他的眼泪就是这种无奈的这种痛心的眼泪。那么到了高峰期，他说可能会往下走，那这是一个好消息。但到了高峰期，如果说你控制不住，那又会有另外一个结果，对吧？当然我们希望他说的高峰期可以往下走，但是我们都很害怕这个高峰期高峰到什么样的个程度，真是会不会到高峰到哈佛大学有个教授是预测的有25万，那你包括帝国大学预测的也不会是仅仅10万的那个数字，对吧？这个高峰期是几万还是10几万20几万，那这都是会令人痛心的一个数字。嗯，这个关于这个说明兄也提到了这一点啊，因为我们现在到底各国的撤离的时间的快慢啊，跟中国大陆这个隐瞒疫情到底的这个实情怎么样有很大的关联性啊。不过我们从这边讨论了，我们往下看呢，目前美国跟日本也都有专机到武汉，把他自己的侨民跟外交官跟所谓的公务者撤离了，已经第一波已经出来了。那从美国这个专机已经抵达加州，也进行了3天72小时的隔离。日本也回来了，第一个班机206个人也回到了日本。那日本的从日本很多人也看到日本的这个隔离措施实在是非常非常的准确，也专业性。那日本一直是在世卫组织里面被列为全球防疫体系卫生安全条件最好的一个国家。那206人这个日本人从武汉撤离之后呢，回到日本之后，日本派出了206台这个黄覆车，每个人一台，而不是几个人或者几十个人或者整台车挤在一个 bus 里面，然后就马上送到日本的各大医院去进行所谓的隔离跟诊治。那可以看得出来这个美国跟这个日本的这个专业性。那